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吉隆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为了要培养小朋友的阅读习惯，吉隆市长林佑昌与作家陈志远一起到西定国小附设幼儿园，送给毕业生每人一本双语绘本，还跟小朋友们一起玩游戏。来到西定国小，吉隆市长林佑昌带来毕业礼物，要送给每一位幼儿园的毕业生。那你要不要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咕叽咕叽的故事？和小朋友一起读绘本，市长林佑昌和孩子们一起大合照。我们每年都会在他们毕业要上小学的时候，赠送他们一本书。那我们是希望能够让小朋友从小就培养阅读的一个习惯，让他们熟悉阅读，然后这个能够亲近阅读。好，所以那个每年的小朋友在这个时刻呢，特别特别的兴奋。那我们今年很特别的，我们是选了这个陈志远老师的这个作品了，那小朋友都非常的喜欢。刚刚跟小朋友互动哦，发现他们对这个作品的内容都非常的熟悉，那而且呢也非常的熟稔哦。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引发他们阅读习惯。我首先还是感谢基隆市市长愿意选我的书，然后送给小孩当毕业礼物。那我觉得阅读对小孩是一个很亲近的，而且是一个可以让他非常熟悉，然后能非常友善的让他不断的成长的一种面对世界各种环境的变化的一种很好的一种阅读。对，可以使他我觉得阅读不只是画面上的，还有故事上面的，那我觉得可以带给他很多的想象。那这个活动很好，然后经验非常的难得。那我觉得我们的小朋友也都很期待，因为市长爸爸来，然后我们的陈志远老师也到我们学校，那孩子们都很期待。六月是毕业季节，今年全市有2836名幼儿园毕业生，市府挑选四本双语绘本，送给每位小朋友每人一本，希望培养亲子共读，让小朋友阅读零距离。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传承100多年的基隆中原记，今年由黄姓宗亲会轮值主谱。宗亲会方面为了传承在地的中原记文化，特别前进校园进行米雕体验教学活动。首先就是先搓圆，我们用竹签慢慢的穿进去。这样有趣的米雕体验教学前进校园，通过老师手把手的说明，让小朋友慢慢的做出成品，感觉相当有成就感，同时也轻松融入了在地中原记文化的氛围当中。这一只脚有可爱，我想要做一只肥肥的熊啊，肥肥的吗？哦，还好啦，他身材还不错。而且他的小手也好可爱哦。它是白色的还是很黏的。啊，你白色打算做哪里？先做耳朵两个点，然后肚子一片。哦。然后眼睛。好，加油。这是今年主谱黄姓宗亲会推动的系列主题活动之一。基隆市黄姓宗亲会妇女队队长杨玉兰跟理事黄天生也都到场鼓励小朋友多多认识在地故乡的文化。我发现我们很多那个文化传承哦，都好像一直落寞下去了。所以我想利用这个中原记的时候，来给这些小朋友，让他们了解什么是我们的文化，什么是我们的记忆。应该要继续传承下去。刚才呢，我们也到龙胜国小去上了两节的课，所以呢，现在就到我们的五仁国小来上，让更多的小朋友能了解到，能来知道什么叫做文化，要怎么样来传承。首先，我们非常感谢基隆市黄姓宗亲会给五仁国小的孩子这个机会。我们今天黄姓宗亲会到五仁国小来推展我们中原记的系列活动，我们带领孩子做米雕的教学。那我们也希望透过这个让孩子实际操作，然后来体验这个传统的技艺，让他对我们基隆的特色中原记呢能有更进一步的体会跟了解。
杨坤祥校长感谢黄姓宗亲卫方面的细心安排，让大家对于在地的基隆中原祭文化有进一步的认识，而透过了教学说明，也厘清许多的疑问，让大家知道米雕真正的样态与功能。我们黄姓宗亲卫的族人们所跟孩子介绍的，我们在族谱坛这边，我们在七月中元祭的时候，我们这些米雕的技术跟技艺呢，就会呈现在族谱坛这边。族谱坛是我们基隆很在地的一个特色建筑，那我们也希望借由孩子这个米雕的艺术作品，让他跟我们的族谱坛产生连结，这样在加深孩子的印象上呢，会有非常好的一个功用。我们这个中元祭哈是有168年，我们黄姓宗亲会，今年是非常的荣幸，刚好再轮到108年的时候，就是一路发下去，嘿，那所以呢，我们今年族谱，我们是15年一次的族谱，我们因为现在疫情也渐渐的已经缓和了，所以我想利用今年的我们的族谱，我们会办得非常非常的隆重，非常的热闹，希望呢，大家能，我们农历的7月14号，也就是国历的8月11号的晚上，尽量来我们基隆市区来看热闹，也到我们的望海巷来看我们的放水灯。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东区福仁社纪念创设45周年，特地邀请日本神户垂水福仁社及八代南福仁社共同捐赠了一批市价大约53万的电动床、气垫床和多功能轮椅给基隆市辅具资源中心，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需要帮助的民众。在基隆市辅具资源中心专业人员操作讲解下，基隆市东区福仁社长曾汉长亲自试坐中心里面的电动爬梯椅，了解这种辅具对于行动不方便民众的用法及好处。为了协助行动不方便民众和家属利用辅具减少不方便，基隆东区福仁社纪念创设45周年，特地邀请日本神户垂水福仁社以及八代南福仁社共同捐赠一批市价大约527000元，包括电动床、气垫床和骨科轮椅、一般轮椅以及移位轮椅等多种功能轮椅，给基隆市政府社会处委托伊甸基金会管理的基隆市辅具资源中心，希望可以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民众。非常感谢讲吼，阮日本两个友好社吼，垂水神户垂水福仁社以及八代南福仁社哈，来刚共同来捐赠这批辅具哈，希望说我们捐赠这些辅具哈，可以帮助到有需要的市民哈，我们的当工在生活上哈，利用这些辅具哈，来帮助他们的生活哈。本身也是东区福仁社一份子的市议员郑文挺也认为，台湾进入老年化时代，各种辅具的资源非常重要。能够给他们一个轮椅，让他们拓展他们的生活空间，让他们可以自由的移动，他不需要再靠别人，他自己就推着轮椅出去外面，他可以去工作，他可以去就学，他可以去购物，他可以靠着自己的力量，不用靠着别人来带他们出门的话，对他们来讲，他们的生活不会受到那么大的一个困难，同时也可以让他们心里面产生更强的自信心。基隆市政府社会处长吴挺峰表示，以基隆市来说，基隆市身心障碍者以及65岁以上长者大约有89000人，也就是目前每4位市民里面就有一位是65岁以上的长者或是身心障碍者，可见各式辅具在基隆市的重要性。因此，非常感谢基隆东区福仁社的爱心。大概差不多七万人左右，是超过65岁。那大概有21000人哈，是领有身障证明，所以换句话说，那样弄个加起来哈，大概基隆市大概有25%的人是超过65岁，或者是领有身障证明。这艺术是啥？这艺术是讲咱基隆市啦，每四个人哈都一个人，可能都需要我们辅具资源中心的资源。那所以说，非常感谢大家，
我们真的很需要很多这个相关的一些资源，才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受委托管理基隆市辅具资源中心的伊甸基金会基隆区长李莲同样由衷感谢东区扶轮社的捐赠，加惠更多不同轮椅需求的民众。我们东区扶轮社又结合我们日本的一个单位来捐赠，这个可以说是一个跨国际的一种国际间的一个传爱，然后把这样子的一个想要帮助的心一起来帮助我们基隆市，然后透过我们辅具中心然后来做一个帮助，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动。基隆市辅具资源中心指出，有任何需要辅具咨询、借用、代偿垫付、购买或是回收转赠辅具等问题，都可以拨打服务电话2469-6966，或是上电脑官网查询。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位在基隆港东岸的一座超高楼举行了安良仪式，业者投资近30亿元打造29层楼，最快年底完工，希望这一栋基隆临港新地标能够成为台湾头新明珠。在国内知名风水大师混元禅师祈福下，建筑公司董事长江宏志与副董事长江龙清亲自完成安良仪式，代表这一栋基隆近年少见的超高楼，在历经1000多天施工后进入最后阶段。在基隆市长林佑昌与市府团队近几年努力下，基隆市蜕变有成，看好基隆未来发展，业者投资将近30亿元，在基隆港东岸港口特区打造指标性大楼。6月19号之前，我们基隆有办的一个城市博览会，那大家印象中基隆就是一个很旧的没有什么变化的一个城市，我希望呢借这个机会呢，大家可以来基隆走走看看，看看基隆身为一个很重要的国门，它哪里不一样了。那港都明珠呢，就是位在这个我们基隆港进来的第一个转角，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楼高29层楼的一个超高楼层的建筑物在基隆诞生了。坐落于基隆港东岸的29层超高楼，不仅坐拥港区无敌山海美景，整栋大楼设置64组日本 KYB 制震器，加上柱中柱的建筑工法，让居住更加安全。港都明珠工地呢，坐落在一个岩盘上，所以呢，当初在挖地宫的时候，花了将近18个月的时间，才挖到地下4层哦。所以，这个建筑物在这个地基上是非常的坚若磐石的一个地基。本间采用了 KYB 的制震器，由日本进口的制震器哦。那在这栋大楼呢，总共安装了64组，它能够有效的随时能够阻挡任何的风向或者是地震上的那个波动。然后在我们有采用戴云发的柱中柱的工法哦，每一个柱子都是有一笔箍的钢筋把它箍成的，所以不会有断点的问题。专程前来主持祈福仪式的混元禅师也期盼这栋超高楼能成为台湾头新明珠。他在基隆。一尾龙啊，这个靠就这栋起来啊，这栋起来呢就是一粒明珠啊，所以有福气有缘的人啊，欢迎呢来大家来这斗阵。董事长江宏志表示，这一栋地上29层地下4层的超高楼，共有近120户及超过150个停车位，预计最快年底完工，渴望成为基隆临港新地标，也是见证基隆市港蜕变重生的指标性建筑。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心目中是什么模样呢？
您如何在些许的蛛丝马迹中发掘这一座港城所发生的故事？你想透过什么不一样的方式描绘出基隆这一座城市崭新的发展？每日基隆影片甄选暨摄影比赛活动在今年已经迈入第五届哦，分为影片甄选、摄影比赛，总奖金高达454,000元，还在等什么呢？赶快来参加吧！详情请洽活动官网。基隆慈云寺已有130年以上历史，祖祀观音佛祖，配祀地藏王菩萨，以祝生娘娘，信众遍布北部各县市，香火相当鼎盛。慈云寺的观音佛祖相传特别的灵应，信众时常来参拜，香客们也笃信大慈大悲的观音佛祖佛法无边，能变化千手千眼来保佑众生，并济世度众。用机上盒录下喜欢的节目超方便的哦，500G 超大硬碟可录约175个小时的 HD 高画质节目，不用再担心错过想看的影片。打开电视，从数位机上盒或 Home Plus TV 智慧机上盒电视频道页面点选进入录影功能，再选择节目表预约，就可以在节目表中找到您想要录的节目。选好以后，再按下遥控器上的红色按钮，就完成预约录影喽。如果想录全影集或是多集节目，画面也会跳出提醒视窗，询问您要预约单集还是系列录影。只要点选预约系列录影，就可以一口气把未来7天影集节目录起来。您也可以使用定时预约，先选择想录的频道，再选择单次、每天或者是每周的录影，并设定开始日期、时间与长度。完成设定后，选择画面中的确认，出现预约成功就完成喽。如果想要查询已经预约了哪些节目，可以从录影功能选择我的预约，就可以查看预约录影的节目清单。想要查看已经录好的节目，可以切到录影功能里点选已录节目，就能看到已录影的节目清单。一边收看节目也可以一边录影哦，只要在看节目的时候按下遥控器上的绿色按键，画面左上方跑出录影图案，就表示开始录影了。节目看到一半，如果需要中途离开，只要按下遥控器上的红色按钮，画面左上角出现时光平移图案，就会为您暂停节目，等您回来就可以从中断的地方继续收看。如果同一个时段有两个不同频道的节目都很想看，也可以到节目表预约来设定，同一时段最多能够同步收录两个频道的节目，在录影当下还能转台收看不同频道的节目哦。以上功能使用，如果遇到障碍无法排除，请与客服中心联系。你的设计我觉得怎么讲？哎呦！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网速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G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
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要带你来看基隆市外木山渔港周边，老年人口多，许多长辈都独自在家。当地的信仰中心协安宫在善心信众的支持下，发起了爱心餐盒活动，每日为长辈提供餐食服务。立委蔡适应特别前往担任一日志工，下厨做菜包饭盒送餐。蔡适应也邀请更多人一起参与，用行动来服务社会。在志工妈妈的指导下，立法员蔡适应亲手炒出一大锅的笋丝及客家小炒。紧接着将这几样配菜连同主菜装进餐盒里准备出餐。这是由协安宫发起的爱心餐盒活动。由于外木山渔港周边有不少独居长者，因此在善心信众支持下，协安宫的志工们每天为长辈、清寒家庭及行动不便的居民提供免费便当，每天大约送出100份。原来是有一些爱心人士，你知道吗？来捐赠的啦，对，我们送给一些独家老人啊，行动不方便啊，清寒家啦，就这样送他们的。我们都没有收钱的，全部都免费的，免费供应，送完为止啊。一天差不多100多个、100个左右这样。在得知协安宫的善行一举后，蔡适应特别前来担任一日志工，表达支持，也希望号召更多人一起加入，用行动服务让社会更美好。今天就是帮忙早上分菜、洗菜、煮菜，然后把这些菜透过其他的志工合作，包成便当，送给我们这个区域内部需要被关心跟照顾的人。那我也非常感谢有敬佩我们协安宫的主委卓爱天同主委哦，一来就直接做这小会活动的代志，我把这个都几乎没有什么掌声，但就默默在做。所以那时候我也知道，我也特别跟他说，那有没有有一天适应来这边贡献一点小小的心力哈？那也主要原因是要呼吁更多人来共同参与，因为毕竟社会的服务是需要靠大家更多人知道。那我今天用这边来行动来表现我支持同在天中之位，支持协安宫的社会服务的这样的义举哈。那我们也期待这样的义举在其他基隆市的其他地方都能够被更多人看到。蔡适应也表示，他已经向中央争取到外木山一块新生地，拨交给基隆市政府做后续规划，希望在与当地里长等人讨论协调下，推动属于这个地方特有的渔港风情的地方创生，相信会成为基隆另一个新的亮点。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位在七堵区马林地区，收容安置浪浪毛小孩的宠物银行重建两栋新大楼正在积极赶工中，预定9月完工。市议员张炳君特地前往了解安置的情况。轻轻地抚摸流浪猫的猫背和猫屁屁，浪浪猫很开心。一向关心流浪猫狗问题的基隆市议员张炳君特地到位在七堵区马林地区收容安置浪浪猫小孩的宠物银行重建地点，关心两栋正在赶工中未来安置流浪猫狗新大楼的工程进度。基隆市政府产业发展处动保所人员也向张炳君说明工程进度，预定9月完工，衔接安置宠物银行的浪浪没有问题。这次来这边办理会刊，第一个是来关心我们新的宠物银行的进度，第二个是在我们旧换新的过程中，我们这些现在居住在宠物银行的毛小孩们，他们的安置的问题。因为我们担心的是说，在新的还没完全盖好，而旧的宠物银行要拆除的这些过渡期间，我们的毛小孩们无法受到一些比较好的安置。那也感谢我们宠物银行，我们产发处这边有来去说给予一些的说明，他们也保证就是说，在一定会在新的宠物银行盖好之后，并把我们这些毛小孩们安置在我们的宠物银行里面，才会把旧的宠物银行拆除，一定会给他们一些最完善的照顾跟居住的环境。那秉君也会来持续监督这一块，确保我们这些毛小孩们拥有一个好的环境。同时我们也会继续来建议市政府，不管是针对我们志工的部分，或者是前往我们宠物银行我们这些交通公车的部分，甚至是未来是我们是不是能够做24小时动物救援的部分，我们都会来持续的争取，让我们的基隆市成为一个更友善美好的毛小孩城市。
由于正在施工重建中，环境上比较差，因此动保所人员也提醒有意愿来宠物银行认养毛小孩的民众，可以先上电脑系统看看对哪只毛小孩比较有缘分，再到现场互动考虑认养会比较好。因为我们的所有的动物都有上全国收容系统，那针对动物的照片跟动物的资讯都有在系统上面做呈现，所以我会请民众来宠物银行之前先去收容系统看看，说有没有比较 面熟面善觉得很有缘分的动物，筛选之后跟我们预约时间，然后我们再安排说怎么去让你们跟他互动，这样对狗狗跟你们的安全都能够获得照顾，这样子。以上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交通政策是基隆市民长久以来最关注的议题，因此基隆市长候选人谢国良提出交通五件政策，以民众需求优先，希望借此把基隆交通做全面性的升级。谢国良表示，这段期间他不断地与市民对话，了解民众对交通的需求，因此他特别提出了基隆交通升级的一些看法与主张。最近一段时间，我们都在跟很多的通勤族接触，不论是坐火车的或者是坐客运的，都多了解他们的心声。那我们昨天也提出了我们几项我们对基隆市未来交通政策的看法。首先就是我们坚决，我们坚定的一定要维持台铁火车一定要进入基隆市的市区，也就是台铁基隆站。我们认为就是说，假如捷运到八堵以后，或许可以考虑往安乐区那边去发展，这样子的话也不会彼此之间有铁路跟火车抢客源的情况。另外就是沿着火车站，沿着未来的基隆捷运的捷运站周边，我们可以导入更多的一个城镇开发，可以引进更多的就业，而且可以用前导的公车，也就是说虽然我们选定了捷运地点，捷运还没有盖好，可是我们未来在发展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公车先行来培养这样子的运量。所以我觉得这几样政策都是可以替基隆市的交通带来一些解决方案。再加上基隆市其实也蛮多公车是老旧，我们需要做更多的更新，是电动公车，然后呢是这个无碳排放，然后呢也需要顾及到低底盘的公车，让无障碍设施的这个功能能够更强化，让特殊的朋友们在搭乘上能够安心的使用，要不然很多基隆的公车是没有办法载运这些身心障碍的朋友们。所以以上这几点的交通政策都是我们认为说对于基隆市来说未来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以及基隆未来我们的通勤族一定要能够跟双北一样要纳入1280这样的一个月票制度。要不然我这一次在外面跟很多通勤族在聊，他们都是可以用很万坦的一个心境告诉大家说为什么他们没有办法纳入1280，而双北的民众都可以纳入1280。所以这个部分我真的觉得我们一定要讲出基隆民众的心声，并且努力去达成基隆通勤族大家所想所要的。我觉得做政府选首长就是要能够替他们完成他们的需求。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